辣嘅。秋燕喺呢一个农庄种咗十年菜，两年前佢决定租多一幅农地，准备大展拳脚。一部分嘅地系用嚟种植供应市场啦，另外都会一部分嘅地系俾啲学校嚟搞活动啦，俾啲相见人士嚟参与农耕计划啦。不过秋燕租嘅呢一幅地而家一片荒凉。原来他租了不够一年，地主就说租约到期后不再续租。这个是用人情，我叫地主这样可不可以留到给我收成留回来做种呢？披星戴月夜晚都照在这里开工，几个人一朝听到地主讲话不续约，将我们那些心血粉碎了。呢幅土地屬於上水鄉事委員會主席侯志強，咁點解出租唔夠一年，農户啱啱平整咗土地冇耐，佢就要收翻呢？有未曾發展之前，冇乜所謂啦，一兩蚊一萬尺俾你種到夠咯，當做好事啫嘛。呢啲地喺嗰個村界入邊係貨丁屋興建嘅，大家都好清楚嘅。咁當局建議用公帑收翻部分農地，由政府發展一個70至80公頃嘅農業園，咁再將土地分租俾農户，希望租期更加穩定。根據土地收回機制，因應所在位置，農地會分為四區。以甲區為例，賠償額係基本定率嘅120%，亦都即係近970蚊一尺。不过农地要位处新市镇发展区，或者受到与全港有关而且必须工程影响的地区入边。至于赔偿最低的丁区，每尺农地就有240蚊。而家农地，你用农地价钱去收佢，你话合唔合理啊？农地有权变仓地，有权变商业用地，系咪？有权变发展区，因为件好珍贵嘅嘢，讲件烂泥嚟买，人哋卖俾你嗰个心唔心甘先？發展的角度來講，我們可以很清楚解釋到給個農地持有人聽，這裡根本我們不會有一個發展的機會。很多人都質疑其實整個農業園都是為新界東北去鋪路，你怎樣回應？將來的農業園可能有一部分的地方呢是要來再重置一部分農友，但這個肯定不是一個主要或者是一個全部的原因。無線電視記者趙遠婷報導。